这边，谢谢，我等下一趟。老大，你俩又冷战了，小心虐妻一时爽，追妻追到火葬场。 好笑、啊，超疼我！袁总，我跟你讲真的，我在笑。我毛都没。<laughs> <laughs> 你们两个聊的开心啊？是工作严重不饱和了是吗？ 把数据全部给我重新复核一遍，五分钟之内交到我办公室。好吃，是吧？嗯，订了超久才买到的，嗯，嗯、这个要慢慢品尝。老大，将军买的马卡龙，尝尝。 弄死你！老大，你不嫌弃吧？Yes。老大，这位是骆总。 陆总您好，您好，我是罗生元帅，这边请，请。不好意思，刚刚练舞忘了时间，让你久等了，没事。你手腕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我跳舞扭了，固定一下。 为什么这么拼啊？我四岁就开始学跳舞，受苦、受累、受伤、流血，我都可以克服。因为我从小的梦想就是在舞台上让所有人看见我的光芒。虽然我没有好的背景，没有好的运气，但我努力让我的专业能力无可挑剔。可为什么仅仅一个人的存在，就可以轻易左右我十几年的努力？那是我毕生的梦想。 在他眼里却成了肮脏的交易。哎我想，我应该要跟你说一声对不起。在看清这个人嘴脸之前，我还怀疑过你。但现在发现这种人实在太可恶了。没关系，谢谢你还选择愿意再次相信我。江小姐，今天找我来什么事？哦。 我来是想跟你说，你最近自己出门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上次我们见面后不久，万山就派人跟踪了我，我手机都被砸了。那我们这种时候，他们越是试图将恶行掩埋在黑暗中，我们就越要将真相曝光在太阳下，让他们无处遁形。所以，你一定要学会用法律武器保护自己。 这是一个我认识很久的律师朋友，他对此类案件有着非常丰富的经验，我相信他可以帮到你。唉，这离 IPO 上市没几天了，我上哪儿去找抱箱子的人、啊？哪阵风能帮我把巨石推下悬崖呀、啊？将军啊，将军！ 你就算这礼拜不吃不喝不睡都做不完。如果不能按时申报的话，隔壁那位大哥肯定会加倍责罚你。你怎么就不低个头呢？是小时候没被他折磨够吗？人现在还是你上司，他要是想整你,你，那一百种方式不带重样的。 我太难了。